我们炖的这个羊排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今天天气特别好，跟我弟弟羊排炖点菜。 再切点菜，切点胡萝卜。哎，再切点白萝卜。嗯。再放点玉米棒子。这个真真硬。好了，进屋煮粥吧。嗯。 羔羊羊排冷水下锅，放点葱姜，水开了把肉沫血沫扔掉，血沫肉沫捞完了就放菜，黄豆粒那么大的大粒盐放一把，再放放点这个大枣，滴滴盖上锅的盖出。煮 煮四十分钟就熟了，好期待呀哥！我们的美味炖羊排熟了，弟弟看着色香。嗯，实际上的那个，那个挺好。好了，弟弟上桌。嗯，再浇点汤。我们炖的这个羊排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 来，弟弟吃肉，我先吃个玉米。嗯，哥，感觉没上来，那就吃肉，还是吃肉。嗯，这次感觉上来了，哥，那不挺好、哦？嗯。 这样炖羊排味道确实美味了，嗯。弟弟，我再给你盛点汤，嗯。来，弟弟，嗯。 这玉米更好吃了，嗯，嗯哥，这羊排萝卜汤，嘎朵都不知道，太香了，那不挺好？我做的这个呃羊排汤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